哈喽，大家好，我是闪闪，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想聊一下危险这个词啊。之所以想聊这个话题，是因为我父母最近从国内来看我了，然后我们也特别开心啊，能有人帮忙带孩子，这样我跟我队友才能多出很多很多时间来过二人世界。但是呢，我们也确实发现了老一辈带孩子和我们这一代带孩子有很多很多的区别，其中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对于孩子做危险的事情的处理方法是特别不一样的。所以今天想来聊一下危险这个词。举两个大家估计都深有感触的例子吧，就是比如说饭团，他在小公园里玩的时候，父母就非常非常喜欢追在后面跟着保护着，然后他们就觉得爬上爬下的非常危险嘛。但是这样的话就惹来饭团一通嫌弃，他觉得明明自己有能力做的事情，为什么旁边还要有人帮忙。然后还有个例子，就是我父母他们坚决不允许饭团在厨房里面晃悠，因为厨房里面有刀有火，有一些易碎的盘子啊碗这些东西，觉得非常危险。但是饭团也是非常非常的生气懊恼，他觉得以前厨房是可以进的，这个都是他非常熟悉并且他很喜欢的事情，为什么不让他做。这样的例子呢还有很多很多，我相信家长们也都深有体会。首先呢，我觉得危险是无处不在的，就连大人都没有办法完全的避免风险，更何况3岁多的小朋友呢。我们想要规避风险呢，不如先教小朋友认识风险，就连睡美人的故事都告诉我们了，不是吗？国王跟王后就算是下令把全城的针都收起来，最后也没有办法避免公主被针刺伤。然后我觉得要教小朋友认识风险的话，首先是要把他们当成一个独立的人，一个能够有能力处理自己的事情，为自己做的事情负责任的人。之前我在 Practical Life 这个视频里面提到过，如果我们把小朋友当成一个人看的话呢，他们是会更加自信，会更有判断力，会更有责任感。你说让他自己去拿一个盘子危不危险？我觉得当然是危险的，盘子里的东西会洒出来，他有可能会摔一跤，盘子有可能会碎，拿着盘子爬到椅子上的时候还有可能被桌子磕到头。但是只有这样呢，他才能学会小心，他以后再拿更沉或者更危险的东西的时候，他才能知道自己的能力在哪儿，他才能学会更好的保护自己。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适当的摔一跤是对他有好处的。另外一点，我觉得除了教小朋友什么是危险之外呢，家长还有一个更重要的责任，就是教小朋友什么是安全，也就是说给小朋友划定一个安全的界限。当然这个界限呢是随着他的能力增长还有他的年纪增长，这个界限可能是会不断的变化的。以前我在看 Montessori Baby 还有 Montessori Toddler 那2本书的时候呢，里面有非常非常大的一部分就是讲的是 Baby 还有 Toddler 的房间是如何布置的。最开始呢可能仅限于卧室的布置，等到小朋友变成大朋友了之后呢，会加入厕所还有厨房这方面环境的设置。所以大家如果在看这2本书的时候呢，房间的布置这一部分呢千万不要跳过，我觉得还是挺有指导意义的。每一个生活的场景里面都会有不一样的危险。之前说到让小朋友认识风险呢，也不是说就完全不管他了，让他随便爬随便跑而是给他一个相对安全的环境，让他在这个环境里面自由探索。这里面呢我还是想用饭团做例子。就他在1岁左右的时候，那段时间他对任何的玩具都不感兴趣。以前我视频里面也提到过，他那个时候只喜欢我的手机、钱包、钥匙、遥控器这些真实世界的东西。当然我也觉得这些东西很危险很脏，上面有细菌啊，然后那些小零件如果被他抠下来放嘴里面也非常危险。后来我就准备了一个筐，里面放的呢都是我挑选过后我觉得相对安全的东西。
然后就把那个筐放到了游戏室的架子上面，让他在那里面随便玩。他那个时候活动能力还不是特别强，一个简单的游戏室就能关注他，所以我其实现在还挺庆幸的，就是我那个时候给他提供了这些东西，因为他那个时候已经玩过了，现在就没有那么新奇了。我其实没有办法想象，如果他到了2岁多满地乱跑的时候再去翻柜子，再去翻我的那些手机钱包，我是没有办法完全管住他的。另外呢，看我视频的小伙伴也都知道，我1岁半的时候就给饭团提供了木头的小刀，让他试着自己切香蕉，捣鼓鸡蛋这些东西。等到他2岁的时候，我就给他提供了塑料的那种锯齿小刀，让他可以自己切苹果呀、水果这些硬一点的东西。然后他现在3岁多了，现在已经可以操作没有刀刃的那种不锈钢的水果刀了。当然这只是厨房这个环境当中一个很小很小的例子，除了厨房之外呢，他睡觉的卧室还有厕所，我也是花了很大的努力去给他营造安全的环境。说了这么多呢，其实想要表达，你感觉我可能什么都让饭团自己做自己来，但其实我也是循序渐进的，从最不危险最简单的事情开始，然后根据他的能力发展给他调整，然后给他划定一个安全的界限。下面说的一个部分呢，我觉得应该也是大家都非常关心的，就是如果我们看到小朋友在做很危险的事情的时候，我们该如何制止或者如何劝他不要做那些事情了。这么说吧，就是如果不是触及到原则的问题，我是很少直接说 no 或者不要这些否定的词的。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吧，就饭团最近吃饭都是这样，他很喜欢拿着叉子在椅子上站起来蹦，这样就非常危险嘛，就很容易捅到自己。我一般会直接跟他说，请你坐好，请你坐回去这些词。如果我有心情想跟他多说两句的话呢，我会跟他说，如果你等一下摔下去了，叉子可能会扎到你，你可能会流血，会很疼。如果说清楚前因后果的话呢，饭团一般呢都会听的。在这里我想插一句，就是很多老人有吓唬小朋友的习惯，就比如说如果你这样这样的话，警察就会来抓你了，或者如果你这样这样的话，老虎或者大怪物就来吃你了，这些吓唬小朋友的话，我是非常非常反对这样说话的。因为小朋友他是一张白纸，你在给他描述一件危险的事情的时候呢，应该是用他可以看见的、可以听见的、可以感受到的很具体的一些形容词去描述这件危险的事情。比如说你可能会流血、会疼、会去医院、会见不到爸爸妈妈，这些他可以感受到的词。然后再多说一嘴，就是刚刚说饭团拿着叉子喜欢在椅子上乱蹦嘛，就假如说他手里是没有拿叉子的，那我也不会跟他多说什么。他如果真的摔下来呢，就像我之前说的，让他认识一下危险，让他感受一下从椅子上摔下来到底是怎样一种疼痛感。再跟大家说一个最近发生了特别好玩的事情吧，就是饭团有一阵子很喜欢反着穿鞋，我就跟他说，我说你鞋穿反了，等一下走路可能会摔跤。他就会说我觉得不会，然后我也就没有再说什么。走到大街上可能会有路人跟我说你家孩子鞋穿反了，我一般的为了保护饭团的面子，我也会说这个是他的 special style， 没有关系的。然后呢，后来走反着穿了几次，饭团发现真的非常不舒服，而且真的会摔跤。从此以后呢，他也就再也没有反着穿过鞋。所以有些时候那些没有那么危险的事情呢，我们让小朋友自己体验一下，家长也可以少费很多口舌。当然这些都是比较小的小事，如果遇到原则性的问题，我也是会非常坚决大声地说 no 的。当然这种情况是发生在规则最开始建立的时候，就比如说饭团特别小的时候，我现在一般很少直接这么跟饭团说话，因为他现在很多习惯已经养成了，他不会在这些原则性的问题上面挑战你。就比如说现在吧，饭团已经3岁半了，其实他的活动空间已经跟我们大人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了，但是呢我们依然遵循着就是从小就制定起来的规矩，比如说不打人不推人，
不欺负狗，可能随着它的年龄增加，我们会增加一些新的规则，比如说他坐车的时候不能把手伸到车外，陌生人递过来食物要先问过大人才能吃，然后还有过马路的时候要有大人牵着他的手，在小公园玩的时候呢不可以走出超过小公园界限的部分等等等等这些。然后饭团也知道，就是这些原则性的问题是不容商量的，昨天不可以，今天不可以，明天不可以，怎么说都不可以的原则性问题。所以一直以来跟饭团 play date 过或者认识饭团的人都会有这样一种感觉，就是饭团是一个非常讲道理，什么事情一说就通的小朋友。我觉得这个呢是跟饭团他懂我的底线在哪里，然后他懂这个边界感是有很大关系的。说了这么多，最后想要总结的是，我们生活中有很多不一样的场景，不能说因为危险就不带他们去看去听去摸了，相反的应该多带他们去感受不一样的体验。但是呢我们到了一个新的地方之前呢，应该给他们制定一个规则，让他们在规则范围内自由地去探索。当孩子面对更多更丰富的生活体验的时候呢，这也是为他们累积了更多的判断力，他们以后在面对真实生活的时候呢才会更好地保护自己。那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先说到这儿了。如果大家有什么想看的其他的话题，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如果问题特别多的话呢，也可以发邮件给我。最后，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别忘了按赞、订阅、分享，一条龙服务。你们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最大的动力啦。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